大家好，我是主持人，也是人民调解员张鹏。调解现场的李家兄弟啊，因为拆迁的事儿闹上了法庭，从最初的初级人民法院到中级人民法院，最后上诉到了高级人民法院。家中的老母亲为了此事经常落泪，这场旷日持久的家庭风波，这次呢来到第三调解室的现场，能否得到圆满的了结呢？让我们一起进入今天的节目。2011年，家住昌平区北七家的李家面临拆迁，这原本是喜事一件，但因为在拆迁过程中发生了一系列蹊跷事儿，让李家二哥和三弟之间产生了嫌隙。当时就是为了家族利益，就是最大化，就是把他为我母亲、我二哥跟我闺女他三个放一块儿，这样呢就是能回些房，那个都可以。据了解，拆迁前李家有三处宅基地，都在一个大院里，院里共盖有30间房子，三兄弟各占10间，李家大哥和三弟都另有居处。大宅院里平时只有二哥和父母长期居住，而这样平静和睦的一个大家庭却被拆迁激起了波澜。后来听说拆迁了。对，11年进行的顺利吗？拆的时候挺顺利的。当时的拆迁政策规定，一块无户口的宅基地可以得到90平米的安置资格，李家大哥就属于这种情况，而有户口的宅基地可以按照人头得到每人60平米的安置资格，母亲和二哥应该按此安置。按照那个拆迁政策，是我弟弟的这块宅基地上两个人的户口只能是120平米回迁房，这跟拆迁款没有关系，是政策。对，具体的政策。可是呢，是我弟弟，提出了异议，说我这个呢，是我母亲这个60，这不是我的。如果要按照这个的话，我这块这个宅基地，只能是我侄女的一个60平米的这么一个回迁房。是那样说的吗？提60的吗？后来个呢，就是这个是把我母亲的跟我这侄女的这两个户头，放到我这上头来，放到您户口那宅基地里头去。哦，放你宅基地里。对。这样呢？他这个呢？就是成了无户的这个宅基地了。哦，照这个政策呢，如果要是这样的话，这样能多分点，那是能多出了30平米回迁房。李家二哥与母亲侄女放在一起拆迁后，的确多得了平米数。就是我的这个拆迁利益里头是有我那个侄女的利益。二哥和三弟的争议主要集中在三弟女儿的拆迁归属问题上。据了解，三弟女儿是和奶奶、二伯绑定拆迁，三个人的拆迁利益都包含于同一份拆迁协议中。对此，李家二哥表示，他起初是坚决不同意侄女跟自己绑定在一起拆迁的。在他看来，三弟这么做其实有很多的风险。在我的意识里，我就想，这东西谁的？懂得拆迁的事儿，都得知道这一点。他也拿不到150平米，这有政策，有政策管着呢。大宅院全部拆迁，却为何没有二嫂的利益？说白了话，就是说他不符合条件，他是城市户口。我这个媳妇儿啊，是居民户口，她的户口不在我这儿，拆迁的规定呢是户口不在一方，在这儿只要是有结婚证就可以给一个人的名额回迁房。这里边照协议走，我就75平米，如果说就按照这个的话，换谁该怎么接受该怎么做。二哥，我跟你说啊，你们家当时牺牲了你的利益，保全了大家的利益，按道理说情分上，如果你弟弟得到这个好处，你弟弟该谢谢你的。但是呢，他们家现在跟你有点公事公办，可是你没有理由不给他办，因为当时你答应了的，明白了吧？就这么回事儿。哦，你还是就是原来那利益跑哪儿去了？现在就是没我二哥他们就是不知道是想不通还是怎么回事。那你给他解释、啊。您那个您偷换概念了。
你们家多得了60平米，对不对？也可以这么说。那还有怎么别的说法吗？不是别的说法，您说吧。所以是还是不是？您家多得了60平米。对。您正在收看的是《第三调解室之利益最大化》。就这是您刚才的叙述和您哥哥的叙述，就是为了照顾家族的总体的这个利益，多出来就多了60平米，对不对？对。这60平米现在谁的名下？作为被安置人，享有60平米购房资格的，这个没有。不，那你怎么解释这个定向安装认购责任？说了，被拆迁是人口的确认，这里有描述条件非常具体，你二嫂绝对符合这个条件。他这你不能说你空口说没有，你没有的依据是什么？你告诉我。他这个是以户口为准，到退休的时候想迁，迁不了了，户口冻结了，因为是有这个拆迁的线儿，户口就冻结了。打官司，后院这回起诉就是他起的诉。那个我可以改。他起诉败诉了，那个法院驳回了。他是那个城镇户口，柯学成说那会儿这人家户籍有过调查，就说白了话就是说他不符合条件，他是城市户口，挪不到这个农村的宅基地来，这样没有他。李家三弟一直认为二嫂不具备享受拆迁利益的资格。他说，当时的拆迁政策是依据户口为基准，而二嫂的户口并不在此。通过调解嘉宾们耐心的挖掘和分析，发现在李家二哥的心里，自己爱人没参加拆迁安置的损失是一个重要的心结。但是对于二嫂是否享有拆迁资格，三弟夫妇呢却一口否定。那么户口同样也不在自家宅基地的三弟夫妇有没有享受到拆迁利益呢？期盼着回家的老母亲能不再为儿子们担忧吗？随着了解的深入，接踵而来的问题却是越来越多。你们针对这件事打了很多官司了，对不对？对。现在的结果是什么呀？现在没有结果。耗时有3年了。6年。已经6年了。快6年了。14年是入住的，对吧？对。因为我看见那边是14年就开始有居民了嘛，哈。那就是其实大家的好事都被耽误了，对吧？对。然后还心情特别不好。对。然后妈妈还有怨气啊。对。所以您，我觉得您今天肯到这儿来，也是想要赶紧把这事儿了了，是不是？对。有没有往后退一点的可能性啊？可以。我说这取决于我这哥这儿，我说他要说行，咱们也可以商量，我要房也行，我给你点补偿，或者你要房给我点补偿，都咱们可以商量，是不是？在调解嘉宾的劝导下，李家三弟表示他可以做出让步，但一切还要看二哥的态度。而此时身在第二现场的二哥却情绪激动，他提出让整个事件的知情人李家大哥电话连线作证。在调解现场啊，应李家二哥的要求，调解嘉宾与李家大哥进行了电话沟通，虽然最终并没有商讨出明确的解决方案，但是呢，却让嘉宾们更加意识到这次调解的难度。兄弟之间互不退让，矛盾重重，面对这个局面，李家的一位重要人物老母亲又是怎样的态度呢？我这跟我闺女这味儿，你说我死我也跟这儿待，跟这儿待好几年了，我着急也不给我放。我刚才跟你说，我这眼泪掉多了。看着老母亲潸然泪下的恳求，
我们感到说不出的难过。老人家盼望着能够住进自己的房子，可眼下却只能住在女儿家中。那么两兄弟能否多一些考虑母亲的迫切愿望，从而各退一步呢？调解嘉宾将李家二哥也请回到了第一现场，希望通过第三调解室这个平台，让兄弟俩好好沟通，化解心结，解决问题。我看了一下你刚才说的2017年这个十月的这个判决，你这二嫂和侄女要求请求确认，以你二哥名义跟那个开发商签的协议无效，被驳了，法院没支持，对吧？您没有其他因素啊，可能应该是得个90米或者得多少，但如果您把您夫人说符合条件弄进来的话，那您的这个拆迁利益加上您夫人的利益是150米还是多少我不知道，当然你刚才的描述应该是这种情况，120，对不对？再加上其他的一些补助，但现在恰恰由于你们选择了现在这种拆迁方式，把老三在挂在老三名下的户口两个户口弄到你这儿来了，弄到你的合同项下了，那么因此老三并没有夺得，你这儿反过来影响了你自己的利益。我这么说啊，你们认可吗？律师从拆迁的几种可能性角度进行了解析，他指出，李家二哥的心结主要源于内心的不平衡，原本他是为了大家共同多获利，但是结果却阴差阳错，让自己的利益受到了损失。李家二哥认为，事情到了眼下的局面，兄弟二人之间已经很难沟通了。他始终认为侄女拿走75平米的拆迁利益不合适，那么他认为侄女应该拿多少呢？那你得有这侄女的份额呀，因为他户口在这里头啊。那你觉得应该有侄女多少吧？我不是说没有。这样，二哥，你说应该有侄女多少？我就是因为不知道。小弟，你听他说这些。你有什么要回应的吗？这我二哥具体没说怎么办呢？这个还他想听听你先怎么说。我关键于提问二哥，因为这个拆迁政策，因为我二哥是这次拆迁政策是按人按户口，户口带的一个人是60平米，按户口分的。对，户口因为按户口按那个宅基地使用证，户口不带的一个宅基地使用证是90平米。那二哥这意思就是说又回到原点了，当初你同意的这个事儿你现在不能反悔，所以不管你争的是多大的利益，现在商量一下看看怎么能双方合适。老二，你有什么方案没有？没有，我具体没有。小弟，你有方案吗？我想听听我二哥具体是什么想法，关键在取决于他。坐在一起的李家兄弟二人依然不愿意进行直接的沟通和交流，鉴于这种情况，调解嘉宾决定到第三现场进行商议。刚才说了，如果户口在宅基地里边是每人有60米，在外加补助的那45米，户口如果不在的90米，就刚才老三说他是这种情况，他们户口
在，就以一个房一个房那个那个土地证为分配标准，这是90米。那么老二那个呢，他等于不光有房本，还有三个户口嘛，所以一人60米就180米，然后再加上补助的，一人补15米，所以加起来是225米。但是有户口的那个是买的时候那钱是低的，就是这60平的事儿，就是换来的好处给了一个人，另外一个人不同意的。等一下，你现在60米这房子先给谁？是人家是老二要房子要钱，先说清楚。因为你现在这样啊，平价也好，溢价也好，溢价跟平价只差1500块钱，就等于3500一米，那一2000。但现在市价可不是这样，那谁拿房子？那你怎么拿什么标准补啊？市价可能好几万一米啊，那个地方。那你比如现在大家各有30米，没错吧？那多好办，那多好办，那3500一米也不要紧，没多少钱，10万块钱，10万05吧。那问题是，这30米如果按市价算，可能就100多万了。调解嘉宾们经过详细的计算和反复商议之后，最终拿出了一套解决方案，并对李家兄弟进行分头调解。对，你们的实际的分歧就在于这60米，这房子该怎么利益该怎么分配？你同意这个说法吗？差不多，就是这个意思，是吧？那么既然是60米房子的一个利益分配，有很多事情现在也是不太说得清楚。我顺便问你一句啊，你刚才强调啊，或者你以前一直在强调，按照政策你媳妇儿可以获得安置，但人家你那个弟妹表示说你媳妇儿曾经已经获得了安置房，就不符合政策，不能再安置了，有这事儿吗？谁都可以说，他的安置房在哪儿？争议的焦点是其中60米的利益分配问题。就是。什么？就是这个。说，你说呀。就是这个协议，他没履行。什么协议没履行啊？就是他这个签的这个安置房协议和那个。安置房协议怎么约定的呀？三个七十五，你的意思，你闺女有75是吗？我不是意思，我闺女有75，她这个3个75，她怎么分配？在对李家兄弟的分开调解之后，最终会出现怎样的结果呢？对于调解嘉宾给出的方案，兄弟俩都能接受吗？祸根子，就是当年老二那个宅基地本上不该落侄女的户口，这是祸根子。我也不理解，为什么当初这个户口不挂到别的宅基地，三块不是吗？那面临的问题是，由于这个侄女上台出去以后要回来要落户，自己的父母在这个地方又没有户口，那只能落到作为亲属的二大爷这儿来，应该是这样吧？不是，落到奶奶这儿来。对。但奶奶的户口又跟你在一起。对。所以这样连带着就落到二大爷这块地上了。那么拆迁的时候，由于这3个院子里边，你大哥的是不是户口也不在这儿啊？对。老大和老三分别按没有户口的情况，只是按本儿一个本儿，每户能得多少？刚才我听到的数字是90米，这么拆迁安置了，这里边都干净。出麻烦的是在老二这个宅子上，老二的宅子按当地的政策，因为有3个户口。每个户口按当地的政策，一人60米，然后再加上各种补偿，对吧？那么补到225米。现在分歧点在于，这个侄女到底拆迁利益，或者说她拆迁指标，是75米还是60米？跟老二沟通的结果，老二认可侄女有60米的指标，可以作为双方的利益来分享。也不再坚持他媳妇儿因为侄女的户口受影响这个观点了。那么刚才经过算账，大原则老二同意按60米作为基础来分配相关的利益，因为买房前他出厂扣掉以后，再按市场价来分配。陈旭律师首先总结了李家这场纠纷的症结所在，然后根据双方的基本诉求给出了调解方案，即以60平米的房屋价格为分配基数，在扣除购房款项后，剩余部分两家平均分配。对于这个方案，李家二哥表示接受。那么三弟夫妇的态度又如何呢？跟老三刚才也费了半天劲把他账基本就算清楚了啊，其中呢那个50米是按2000一米买的，另外的10米是按2000一买的，还有另外的15米是按3500买的，账也算清楚，账都拢得上。那么现在
老三家要求得按75米做基数，换言之，他认为他的女儿有75米的利益。那这个是双方的分歧。我们的建议，大家各退一步。如果一定说，我刚才说句不该说的，从感恩的角度，我们的女儿能落户在老二的这个院子里，这是情分；否则的话，这个孩子他户口回不来，应该是这么个道理吧？所以老三家你们去考虑，不用摇头啊，那个三嫂不用摇头。不是要不落到他那里的回不来。对于嘉宾给出的调解方案，三弟夫妇表示难以接受，他们坚持认为应该按照最初的协商和拆迁协议的内容执行。对他们的处理方式，心理专家毕金怡有话要说。多么让人羡慕的一大笔的财产，而且呢，并不是说在册的或者是按照国家政策的这些东西分不清楚，是额外得到的好处分不清楚，额外60公斤。所以你看，就是你们没有福气承接这个好处。而且呢，我觉得上天很有意思，他不单是让你享不着这福，他还折磨你，让你知道你不配享到这个福气。所以真是遗憾啊，让我觉得非常非常遗憾。我相信他们心里都知道，想要多少知道，都是想要更多的得到，不是别的。但是呢，上天不让你们贪婪。在节目录制的当天，李家兄弟最终没有达成一致意见，而节目组对他们一家人的关注却没有停止，尤其是对老母亲的情况始终挂怀。农历春节刚过，在节后上班第一天，我们拨通了李家兄弟俩的电话，并听到了令人欣慰的消息。我是2001年开始到我们村委会工作，在村委会为村民们调解一些个小矛盾呀，一些家庭纠纷呀。我也是做妇联工作的，从妇女的角度来讲，也是维护妇女的合法权益。我们做这项工作，首先得要摸清情况，了解是非，最重要的是我们本身得学法懂法。我是人民调解员张殿琴。那您过年去没去您哥那儿看看您母亲啊？去了。30的时候是跟一个中午跟饭馆吃的饭。30在饭馆吃的饭，整个的这一大家子20口人吧。啊，就是肯定得瞧那谁，瞧老人家。初二去的，现在我婆婆在昌平那儿，在昌平在大儿子家呢。春节期间，李家二哥和小弟还是没有碰面，但他们都去大哥家看望母亲，并陪伴母亲过节。同时，他们也接受了我们的诚意，并对节目组表示了感谢。我们是被动方，但是我们也经常看第三条解释，看这个节目，我们非常相信这个平台，还有那个就是说全体工作人员吧，主持人、律师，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要化解亲情的寒冰，也许需要更多的耐心和时间。虽然李家两兄弟的问题还没有解决，但对于老母亲，他们都做出了承诺。相当满意，我得跟我哥哥跟我妹妹他们说，现在妈在，咱们是一个家，如果妈要是没了，咱们就成亲戚了。所以大家都很珍惜这个事。对于信任我们的朋友，我们也愿做出承诺，只要您需要帮助，请随时与我们联系。我们感谢您对我们的信任，我们希望每个家庭都能得到圆满的结果。接下来您收看的是北京嘉里律师事务所独家赞助的板块嘉里律师在线。北京嘉里律师事务所专注婚姻家事法律服务，为您答疑解惑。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本期的讲解律师曹子燕。曹律师你好。你好。这个我们很多当事人在看我们节目当中啊，会有一些疑虑，会说这个父母如果说子女比较多，有些子女认为对自己不太好，然后想百年以后不把遗产给他，那他想着那又是子女，他又是继承人，怎么能实现，对吧？我把财产进行一个怎么说提前处置，哎，我不想到我身后了再处置，这个该怎么做呢？那我们可以分为几种方式。第一个的话，如果父母双方都在世，并且两个都在世的时候，我们可以通过买卖的方式将房屋过户给子女。通过买卖的方式，对，这是一种方式，但本质上是一个赠与啊，但是可能考虑税费啊，可能考虑这个便捷程度啊，可能多方面考虑，通过买卖的方式可以去办理，达到这种
过户到子女名下的这种法律后果，然后同时呢也可以通过赠与。第二种方式的话是赠与，刚才我说可能有一些原因是通过买卖，但本质上是个赠与，或者直接通过赠与的方式将房屋过户给子女，这是另外一种方式。当然这个是一种情况，说父母均在世，那有的情况说是有一方去世了已经，这个更常见，对，就是只剩一方父母的，对对。那这种情况的话，其实房产如果老人都没有遗嘱的情况下，那这个房产本质上是属于这个在世的这个老伴儿以及其他子女的一个共有的状态，就是他已经发生过一次继承了。哎，是。那这种情况下的话，如果你还想给到自己子女的话，给到其中一个子女的话，你需要通过订立遗嘱的方式处分属于自己的那一部分。那您刚刚说啊，这个买卖我们知道要签买卖合同，这个比较简单，比较直观。那赠与的话，这个该怎么去做呢？就是也签个赠与合同吗？有这个东西吗？无论是买卖还是赠与，都是需要去到不动产登记中心，通过填一些的表格，还有一个合同来办理。同时跟买卖和赠与一样，签买卖合同或者赠与合同，同时办理这个过户登记，才是完整的一个手续。那我想问，假如说啊，那个已经完成赠与合同了，签署了，甚至于户都过完了，然后父母不在了以后，有一个子女拿出一份遗嘱啊，说你看当年父母说这房子要给我的呀，你那不行，你得还给我或者咋样的，那这个时候那个哪个才能有优先权呢？但我们刚才有一个前提条件啊，父母都在世的时候通过赠与方式把房子过户给了子女，其实这时候父母已经完成了这个房子的处分，这个房屋的所有权已经发生了变更，它已经属于子女了。那虽然这个遗嘱无论是在前还是在后，其实这个物权已经发生了变化，其实那个遗嘱已经不产生效力了。那我们今天学习到了，感谢您曹律师。好了，本期的法律讲解到此就全部结束了。想了解更多法律资讯，您可以随时联系我们。我是律师曹子燕，嘉里律师在线为您答疑解惑。